大家好，这里是穷奢极欲，一个离不开钱的频道。近期许多朋友到日本旅游，经常会塞入商店街这个行程，当地观光导向的商店街更能看到大批人潮。然而回顾日本社会，这几年却在热论商店街逐渐式微的议题。本期影片就要来介绍日本的商店街文化，而商铺又如何致力创生。当前的香港富途牛牛已可交易日股，相信香港朋友对富途都不陌生。朋友们如果看好日股的前景，不妨透出富途踏出第一步。现在新客开户入金1万港币就送400块的超市券，输入穷奢的兑换码，还会额外获得200元的现金券，入金8万更会送1股 Google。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在下方链接查看。根据日本官方的定义，商店街是在同一区域存在超过30家零售商与餐馆的街道，背后通常有在地协会负责营运。当前的日本存在超过1万条商店街，有数百家店集合起来的大型街区，也有几十家店的小街。如果从存在的概念上来区分，日本的商店街可分成地区型与观光型，类似于台湾地方闹街与观光夜市的不同。而在日本官方的分类之下，商店街又可以分成4种类型：近邻型、地域型、广域型与超广域型。近邻型指的是主要为当地人服务的街区，主妇可以走路骑车采买生活必需品。第二种地域型，贩售必需品跟一些单价较高的商品，客群不只锁定邻里，也包含了搭车可及的邻近地区。第三是广域型，这种商店街常设置在电车车站附近，小店家与大型零售商林立，商品种类也更加丰富。最后是超广域型商店街，与地区小街不同，这里有大型购物中心，也有高级品的专卖店，吸引慕名而来的外地游客。日本商店街并没有特定的商品类型，店家种类可说是包山包海，但按照官方的调查，其中有将近30%卖食物，其余则是服装与个人杂货，这2类加起来占比超过40%。从以上资讯我们可以看出，商店街不只面向观光客，也是本地人赖以生存的街区，也因此在日本有各式各样的商店街人气榜。2022年就有一份针对东京本地人的调查，当地人气第3高的是重建市商店街。这条商店街距离浅草站只要5分钟步行时间，是日本最古老的商店街之一，历史可追溯回17世纪，至今仍保留浓厚的江户风情。第2名是吉祥市的太阳道商店街，诞生于上世纪70年代，除了常见的食品与杂货，还有一些古着小店。第1名则是大名鼎鼎的阿美横丁，这里临近上野车站，曾是贩售美国货的黑市，如今则有海内外的各种商品。长约500公尺的街区中，有多达400家以上的店铺。在年末时节，当地人经常会到阿美横丁办年货，客流量能达到100万人次。日本人生活离不开的商店街，却也面临一个问题。按照官方最新一次调查，商店街背后存在严重的衰落危机。在了解这个问题之前，我们要先看商店街文化最初的兴起之路。故事要从江户时代说起，当时日本商业活动快速发展，几个大城市、主要道路与寺庙周边都出现大大小小的商家聚落。之后在以下3个原因的影响之下，逐渐发展成商店街。首先是日本都市化的脚步加速，政府将重心放在都市发展，但资源分配不均，导致农村经济陷入贫困。许多农民干脆前往都市讨生活，而开设一间零售小店，就是最简单能在异乡安身立命的方式。第2个原因在于百货崛起时的团结。经过2战后一段时间的浮沉，日本经济开始高速发展，催生出更多百货行号。面对袭来的强敌，商店街反而加强组织运作，打造出特色街区，吸引顾客回流，提供比百货公司更平价的购物选项。最后一个因素来自政府的支持。早在1962年，日本政府就推出商店街振兴组合法，一方面划拨补助金，另一方面允许商家协会成立法人，使其可进行更广泛的商业行为，还能以法人身份集资购买土地。这条法令让日本商店街更加成熟，并使其迈入黄金年代，在全国范围催生出庞大的街区数量，而其独特的文化风貌更成为日本的观光利器。然而在上世纪70年代以后，商店街就开始面临衰落的危机。1970年代官方调查显示，有40%的街区商铺自认繁荣，但到了1990，只剩下不到1%的商家能保持乐观，这个数字更在2000年降到2%。这段过程中，许多商店街成了铁门街，店家纷纷拉下大门，而高利贷与风俗行业的进驻更打坏许多街区的名声。为何商店街会由盛转衰？这背后伴随了日本产业形态的改变。
我们前面提过，商店街曾在跟百货公司的对垒中赢得发展的空间，这一部分要归功于政府对大型商店的监管。然而，随着日本经济走强，该国与主要国家的贸易顺差逐渐扩大，美国因此展开对日谈判，一路从纺织谈到汽车领域，更在1980年代延伸到流通产业。1989年，美日启动结构协议，列出两国内部经济结构的改革要点。其中日本便被要求放宽对大型零售业的限制措施，连政府都挡不住的外部要求，加上年轻世代改变消费习惯，加速在地商店街的消亡，整个行业也因此迈入下一个阶段，那就是振兴与创生。日本政府从1998年开始发布了多条街区活化法案，由中央提供经费，地方政府负责实施，试图振兴商店街区的发展。然而衰落的隐忧并未消失。根据日本中小企业厅最近一次调查，虽然超广域商店街的店家数量上升，但建零星商店街的店铺数量却逐年减少，店面空置率则从2006年的 9%增加到2021年的 13.6%。这背后的主要原因有店铺老化、自然退场以及租金谈判上的困难。为何在当局大力振兴之下，拥有悠久历史、伴随强大文化软实力的商店街仍有存续上的隐患？这背后主要有两个关键，其一是振兴工程难度很高，第二是高龄化带来的冲击。日本地方创生经营者熊继三夫前几年造访台湾时，就分享了高松市丸龟商店街的振兴过程。这条街区曾因人口外流与经济萧条而大幅衰退，并在上世纪末展开振兴计划。当时振兴计划的其中一步，就是向地主集资新建停车场，并为街区带来每年3亿日元的收入进账。然而在取得这次成功以后，地方尝到甜头，开始想复制砸钱躺赚的做法。最终他们筹措了100亿日元的改造经费，翻修商店街的地板墙面，并搭建漂亮的天棚。然而这些做法却跟停车场不同，不只没有转换成获利，反而拉高街区的营运成本。以上这个案例让熊继意识到，商店街的开发模式必须绑定利润，每一阶段的发展都要基于前一个阶段获利的再投资。丸龟商店街的案例凸显出振兴计划的难度，当前还有许多街区面临更难解的问题。2023年，日本总务省统计，全日本65岁以上的国民占全体人口多达30%，而中小企业厅对商店街的实态调查中发现，最多商家面临的问题便是经营者老去，却没有人接班。随着时间进展，这个问题日益严重，并有90%的店家坦言，他们对此情况无计可施。与此同时，商店街要想永续经营，必须不断维护软硬体设施，但只要财源不稳，就会导致街区陷入老旧与乏人问津的恶性循环。总结来说，日本之所以拥有独特的商店街文化，源自于历史因素、地方组织以及政府的支持，结合该国本就强大的文化输出，成功吸引大批观光客。但在地型的商店街却因为消费模式改变、振兴计划实践困难以及人口老化，难以找回昭和时代的光辉。日本商店街的案例也带给其他国家很重要的启发，保存传统与适应时代变迁，才能打造出社会的文化底蕴。好了，这集的穷奢就到这里。朋友们若对日本投资感兴趣，可以透过香港富途踏出第一步。现在的新人奖励高达1700港币，输入穷奢的兑换码，再送200块的现金券。详情请见资讯栏。我们下一集再见，拜拜。